看足够的飞龙和死快，能赚钱一踏遍这天关。能让2位前辈都惧怕的力量绝不简单。圣主，你得尽快炼制天际丹，晋升天境。机会不好，各位，请助我熔丹。你还知道出来呀？消消气，9转1身丹，给你当零食。见外了不是？等你不是应该的吗？你找我什么事？今天是叶星辰成亲的大喜日子呀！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为何一直追着吾不放？你的剑有让我无比憎恶的气息，必须毁掉它。公主节哀，先将他们安葬了吧。爹，你看到红尘了吗？刚刚红尘不见了，我哪儿也找不到他。师尊不见了，他不在这里的话，我要去找他。玉儿，我们也去找师尊。好。他们去寻红尘，那我们带人去寻那白衣女子。好。怎么苦力活都让我来做？还有龙爷，你就不能弄个大点的口子吗？能出来就谢天谢地了，你小子还嫌弃？好强的灵力波动，应该是那白衣女子。结束这一切了。住！是你死，就是吾亡。雪儿，叶小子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就是不知道为什么，感觉像是胸口被贯穿一般。又曾望奈何桥上有君影，却不见三生石上有情。想
你可害己的叶辰！好痛！不要！星儿，星儿，别走！这个位置。为什么你受伤，我也在同样的位置感到了疼痛？为什么你跟我长得一模一样？为什么你会我所有的神通？为什么你也有6道仙轮眼？红尘，你到底是谁？没用啊！他不仅脏腑、筋脉被重伤，甚至灵魂本源都被撕碎了，已经无力回天了。杀了若曦，毁掉那剑，小心天。圣主，红尘到底是什么身份？难道是叶辰的前世，或是祖先？红尘是未来的叶辰，叶辰是过去的红尘。难道说，那神玄风岂是未来的叶星辰？难怪两人都超脱大楚6道轮回之外，但若是穿梭时空而来，他们怎么做到的？若我所料不差，未来的叶辰应该集齐了2只仙轮眼，以左眼为代价穿梭时空来到了现在。只是穿越时空乃逆天之举，违背了空间法则。两人的记忆被时空磨灭，不但忘记了自己的目的，神智也常年不清。唉，造化弄人呐！但我想不通，他们为何不惜付出如此惨痛的代价，也要穿梭来到这个时代呢？答案只有一个：未来的诸天万域将会发生惊天的变故。红尘，红尘，红尘，你坚持住，我马上为你疗伤。师尊，师尊，爹，你快帮我救救红尘！月儿，红尘他已经……不会，红尘不会死的，他不会的。红尘。红尘，你说人有下一生，下一世我们能再相遇吗？月儿，我要上。
我的女儿！周襄，跪别师尊！诸位子弟，跪别师尊圣主。师妹。禀圣主，我们发现了那白衣女子的踪迹，杨掌教已经派人将其包围了起来。今日我必手刃那女人，不死不休！这是什么？这是极道地术，地道黑暗，看似离得很近，但因为有空间黑洞阻隔。就是如此，根本就无法靠近，更别说攻击了。他应该是在与红尘的一战中受伤，所以才用地道黑暗再次疗伤。但如果等他修复完毕，这大楚将无人能控制得住他。无法靠近，但不代表无法连接。既是空间黑洞，我就有办法进去。仙轮天道，开！叶晨，一切小心，别忘了姐姐还在等你。我知道。以防万一，我们在外面布个结界。诸天风纪。众军听令，在结界外围守好，定不能让那白衣女子逃走。是。看你这次还能逃到哪里去！万湖伏诛！我要你血债血偿，害血九道！姐姐，我都听说了，还有人没有关注我们《仙武传》，我不能这么说。道友们只是不知道关注途径而已。扫码关注此二维码，便能加入我们的官方粉丝群。进群后答题畅聊领取周边，更多姐妹花专属福利等你来，你们赶紧来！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刚才我看到的那些都是什么？那些是你的前世，那是未来的你才领悟到的轮回法则奥义。怎么回事？这个气息是天魔。西云20，光阴过隙。这样，我去做任务，看他会不会出手阻拦。今日百花楼
就是我和璎珞的2人世界。快带公子去春千里！红莲现世，必将生灵涂炭。阐教众弟子听令，务必夺得红莲，不得有误。截教众弟子听令，务必夺得红莲。